喝行没？还行。大家好，现在就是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关于我们激光镭射机啊，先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其实的话呢，设备主要就是一个防震的一个平台啊，然后加一个6个方向移动和一个运动方向。然后的话呢，主要是移动我们激光啊这个光路这一部分，然后进行我们这个屏幕里面针对性的哪一个部位出现了问题，我们需要进行一个观察，或者是说发现了问题之后制定好了维修方案，那么需要怎么去切割跟焊接，那么主要的话呢是集中在这个设备上面。那么这里面主要就是前后的一个移动了啊，前后一个移动，然后左右的一个移动，然后另外一个的话呢是上下的一个聚焦啊，因为我们要看到镜像啊，镜像它要在固定的一个成像距离里面的话呢，才能很清楚的可以看到里面的一个图像。那么这边的话会有一个调整一个速度的，那么这边的话还有一个我们这一个调整好了，你需要切割或者焊接之后的话呢，通过这个按键进行一个激发那个激光工作。那么这里面的话主要是一个光源白光源跟一个红光源的一个调整啊，主要也是为了那个可透视光可以穿透我们玻璃内层，观察到内部。那底灯也是一样，这个是一个下光源。那么这边的话还有一些光缆的一个模式啊，因为我们需要进行一个切割或者是焊接，那么通过调整我们这个光缆的一个规格进行一个粗调、细调，或者是直接快速的保存好了之后，可以直接快速的进行一个选择调取之后的话进行一个使用。那么这边的话呢，主要是一些我们这个不同的一个倍数的一个镜头快速的一个电动旋转的一个切换进行一个使用。因为我们加工跟观察的话呢，需要使用到一些倍数不同的一个目镜，所以的话呢，直接可以通过电动的一个切换，直接按键就可以进行一个切换的了。那么剩下这些的话呢，主要是涉及到一个电源的一个开关。那么机器的话呢，其实都是很简单的